当地时间 ，Lady Gaga 和麦当娜又合影了，两人在第91届奥斯卡派对结束后合影。另一张则是 Lady Gaga 和马克荣森的合影。Gaga 凭借《Shallow》夺得最佳原创歌曲，马克荣森红毯接受采访，称让 Lady Gaga 参与了词曲创作，值得一切奖项。据悉，就在当天，电影《一个明星的诞生》中的歌曲《Shallow》获得了第91届奥斯卡最佳原创歌曲奖。Lady Gaga 登台领奖，再次激动落泪。Lady Gaga 和布莱德利·库珀也在奥斯卡颁礼现场合唱表演歌曲《Shallow》，上演钢琴弹唱，深情款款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